给我点咳嗽药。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我们的咳嗽药卖完那了。随便什么药都可以，你只要能治好咳嗽就行了。那好，先生，我给你另外一种药，效果一样很好。好，试试啊。先生，还咳嗽吗？哪敢咳啊？你看那个是什么咳嗽药？完全是泻药，一咳就。完了，这不是屁！哎呀！以为穿白大褂就是医生呢？啊？没看到我这是冷饮店吗？什么眼神？这是我独自生活的第364天。这个城市的天气已经开始有点凉了。我已经好久没有和家人团聚了，我很想念他们。儿子，在吗？在，爸爸。好久不见，最近过得还好吗？挺好的。爸爸妈妈都很想念你，妹妹也已经长高了一点点。有她的照片吗？你也不要天天上网，记得多运动运动。如果有空的话，关掉手机，下楼来跟我们吃顿饭，可以吗？喝了这碗孟婆汤，才能过这奈何桥。喝了这碗孟婆汤，才能过这奈何桥。喝了这碗孟婆汤，才能过这奈何桥。喝了这碗孟婆汤，才能过这奈。好恶心的汤啊！我不喝，我不喝。你汤里有葱花和香菜，我最讨厌了。好，对不起，我再给你来一碗，不要放葱花香菜，多放点盐，再打2个鸡蛋。这还差不多，去吧。别忘了加鸡精啊！有可能的话下把面。孟婆，还有汤吗？你都喝了18碗了，你还有什么忘不了的？可是我还是忘不了我的前尘往事。你忘不了就忘不了吧，你他妈为什么摔我的碗啊？那可是元代青花瓷啊，和200万冥币呢。刚才发生什么事了？我怎么什么都记不住了呢？